看见。我们要组一个胚胎，这是黄金软管，这是黄金做的，很软，这是它的外观。测量，从这个白点到最内点，3.4。再重新晃荡，好，再重新测量，3.24。重新测量，左右晃一下，3.05。左右晃一下。左右摇晃一下，左右摇晃一下，所以你量太外面，左右摇晃一下，再左右，再过来，这里，停，2.7，控制，不要动。看黄金管。林小姐准备好了。这是黄金管。小姐，请问这样子吗？林小姐。左右方向。这样吗？这样方向。这样子。再走过去，冲来。过去。再来。这里。这里停。2.7，进去1.3。进去1.3。它有胚胎快筛，所以我们会标一号、二号。进去1.2，第一个在1.5。基础部分2.7。胚胎的内管的进去1.2，进去1.2，推，看黄金管，正在推胚胎。再进去，左右摇晃一下，这样吗？停，胚胎正在楼顶当中，左右摇晃一下，不要动，左右摇晃一下，停。1秒钟、2秒钟、3秒钟、4秒钟、5秒钟，看黄金管。看黄金管。嗯。找胚胎。白色点就胚胎。好，量距离。几公分？1.3。好，可以，前面可以。